我不掌握你提到的报道涉及的尼泊尔内部调查的情况，但是你谈的情况呢，同事实不符。中国政府一贯要求中国企业在海外依法合规经营。博克拉国际机场是中国和尼泊尔在基础设施领域开展的重要合作项目之一，被尼泊尔誉为国家荣誉工程。据我了解，中方企业在项目方案设计以及施工的过程中，充分考虑了当地的实际情况，严格执行质量标准，并且保存有完整的记录。机场投入使用以后，各项设施运行正常，为尼泊尔改善国内及同其他国家的航空交通发挥了积极作用。